啊，我到底核电厂的安全是安怎嘞？我即马安全是安怎？刚才唔是讲吼，即马是无水哈，无水啊，佫加佫无电啊！你现在这个地震这个地方哦，赶快把这个逃命区列出来啊！宜兰的乡亲们很生气说，哎，我为什么宜兰没有列在里面呢、啊？很火大，对不对？但是你可以看看哈、哦，核三是在南部，也是在断层带，核一、核二、核四的所在位置，我们可以 zoom in 一点看看，它整个的逃命区哈、哦，扩大到半径哦，16公里之后，那我就说，哎，像贡寮这边呐、啊，或者是像这附近啊，到底哈、哦、这次的地震哈、哦、是多少呢？他们说还好啦，大概有感是2级啦，算是安全啦。可是呢，又回到一个问题，我们核四上次不是说吗？你如果一旦是大地震，你海水倒灌回来，会不会发生像这个日本的福岛电厂的这样一个情形啊？今天在立法院当中哈、哦，真的大家就是有一点巧合哈、哦，大家刚好在吵这个无核家园、非核家园的问题，吵得非常激烈的时候，突然之间大地震，鸦雀无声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民进党的立委就说，核一、核二、核三都在断层带哦，而且之前《华尔街日报》不是公布全球14座高风险的核电厂，台湾就4个全上榜吗？哎，这个地震到底会不会有什么样的影响？你现在还在挂报警哦，大家都会惊呢。哎，现在的大地震全部都在防震系数上面，核能安全安不安呐、啊？我们来看看今天的这个现场，来看一下地震跟我们核电厂的连结。好，报告委员会，我们继续开会。应该下午2点半开始开会，怎么提早3分钟？现场有委员提出散会动议，但是有委员反对。我们现在在场可表决人数不足，好，散会动议不予处理。民进党再度突袭，直接否决国民党的非核家园散会提案。晚一步到达的蓝营立委不甘心，双方霸占质询台，谁也不让谁。国民党不是偷袭是什么？你们自己晚进来，还在这边。民进党坚决不让步，因为早上10点03分才发生瑞士规模6.1的大地震，让立委们好担心。我们的核一、核二、核三、核四都在断层带当中。核一、核二、核三乃至核四都有发生在地震带上，这可能是一个盲断层，是先前没有发现的断层。就怕地震波及核电厂，因为就连《华尔街日报》日前公布全球14座高风险核厂，台湾4个全都上榜，连国际学者都点出台湾的核电厂疑似在断层的轨迹上，没有在断层带上。我们防震系数现在都是按照政府的规定，都是核一是0.3级嘛，啊，核二、核三是0.4级，现在目前的地震的话，应该是都不受影响。台电撇清要大家安啦，但连监委都曾经这么说过耶。这个爆炸发生在台湾的这种情况的话，听说我们的人才是很缺乏的，3座核电厂都盖在断层的带上面。核电厂能不能绝对耐震，就怕天灾难以预测，人民的安全谁来挂保证？年代新闻，韦佳琪、陈一凡台北报道。